我是阿布里米提，汽修厂的一名采购员。我每天的工作就是修汽车，负责汽车零件采购。部分汽车零件在县城就可以买到，有的零件要去乌鲁木齐买。从我们这到乌鲁木齐坐飞机都要1个多小时。别说以前交通还不方便的时候，我出去买零件有多麻烦。后来因为“一带一路”的展开，我们新疆的交通运输开始发展起来，汽修厂的生意越来越好，我出行买零件也特别方便。其实现在我们主要是在网上店铺上买零件，通过照片知道需要什么零件，然后直接过去采购，或者厂家直接快递过来就行。现在汽修厂规模也很大，我收了很多修理汽车的徒弟们，他们帮我分担了很多工作，我也有更多的时间做自己的事。平时我就特别爱自驾游，因为我家乡的风景很美，没事就会看着这里的风景，放松一下心情。